昨天又吵架了，他说我控制欲强，可是我问他意见，他又不说出来。我们之前也是这样想的，后来我去了博爱辅导中心，做了一个泰勒和庄旭性格分析，才发现我们真的不是故意要互相折磨，是性格差异很多。做个测验而已，真的可以看出这些差异。他会从9个性格维度，像是焦虑和沉着、表达和压抑等，帮你梳理自己的个性和你跟别人的互动模式。至少我们都懂对方真实的情况，感觉被懂了很重要呀。我有个朋友，以前根本不知道自己是压抑的，做了测验后就理解了，现在他比较敢说出我现在生气了，因为什么事情。哇，我希望我们也可以这样，不要再浪费时间吵架了。